气越来越冷，热乎乎的粥相当受到欢迎。基隆有一家粥品专卖店，除了搭配地名推出台式风味的暖暖粥之外，还有专为学生设计的霸王粥。现在就带您一起来认识这一家融合台港风味的粥品店。它粥很扎实，然后皮蛋也很香，对，它汤头的蛮甜，甘甜的，吃起来的味道不会很咸，也不会没有味道，就刚刚好。它的料很实在，那粥熬得很绵，又好吃啊。这家开在暖暖的粥品专卖店，因为有和地名一样的暖暖粥而出名。不过，这个店里唯一纯台式风味的粥，却是误打误撞的结果。我们那个招牌做错了，所以我就把它想成说，我们刚好没有卖那个蚵仔糜，加一些香菇啦、瘦肉啦，然后蚵啊，然后结果就变成说我们店里的特色。来自嘉义东石新鲜的蚵仔，加上味道浓郁的香菇，让家住暖暖的影星柯素云也称赞，因为它蚵仔很多，对，那它又很新鲜，很好吃，真的很好吃哦。店里还有专为学生设计的霸王粥，它的料实在，然后又新鲜，然后因为我什么都喜欢吃，所以霸王粥是集所有的精华于一碗这样子。霸王粥也是为这里的那个学生特别特制的，因为这样又吃得饱，料又多，然后我们价钱又很合理。另外，皮蛋瘦肉粥也很受欢迎，原因在于这一颗松花皮蛋。比较喜欢吃它的皮蛋瘦肉粥，因为我本来就喜欢吃皮蛋。它的皮蛋不会像别的店一样勾勾的，就还蛮有弹性的。它会有那个像松树一般的那个花纹，所以它的质感，对，因为它的质感就是比较好。除了用料新鲜实在，浓稠却又粒粒分明的粥也是好吃的关键。和港式熬粥不同，业者采用的是焖粥的方式，熬好的高汤，然后饭，然后直接把它盖子焖住，焖了15分钟以后，客人来了马上现煮。业者精心熬制的汤头，则是让粥的美味更加升级。大骨熬出来的汤都不加味素的，所以来过吃过的人都很喜欢，都会再来吃。2只脚加4只脚的下去熬汤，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说，一定要加那个柴鱼，这样子味道比较会融合。除了好吃的粥以外，包进整尾新鲜虾仁，加上独门配方内馅做成的3鲜大馄饨，也是许多客人必点的美食。里面虾子是最新鲜的食材，而且很脆，它有经过处理过里面的配料也是很好，所以吃起来真的口感就不一样。肉在搅拌的时候，一定是要那个边加冰块边搅，因为里面有那个鱼浆。那你没有边角的话会腥掉。还有一点就是说，里面有加一些我们自己家里面的那个独门配方。这家由兄弟姐妹共同经营的粥品专卖店，已经开了超过10年的时间。大哥二哥都是厨师出身的专业背景，加上配合客人喜好研发的创意粥品，让这家店成为当地人晚餐宵夜的最佳选择。因为暖乎乎的粥不只喂饱客人的胃，也温暖了客人的心。记者张启腾，基隆报道。